艺人插手 NCC 人事案，绿营党内也有异音。NCC 的4位委员即将在7月任期届满，准总统赖清德与准阁揆卓荣泰提名的接任人选在日前曝光，也先提出由台经院4所所长刘伯利接任 NCC 主委，但现在却传出民进党内部意见分歧，有部分人士认为刘伯利不够绿，更相传有媒体大亨透过潘孟安插手介入。对此，前立委郭正亮直接透露线索，表示这位所谓的媒体大亨跟新潮流特别热，不只是潘孟安而已，和准海基会董座郑文灿、立委蔡启昌都很熟。郭正亮也说，这位媒体大亨并不是三立，也不是自由时报。那大家可以去想一想，这位媒体大亨究竟是谁呢？对此你是怎么看的呢？欢迎留言分享你的看法哦。